We are looking for the lost spark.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Kevin 的频道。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这款玩具是 Studio Series 49号 Bumblebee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。盒子的侧面有一个 Bumblebee 的 CG 图，编号49 Bumblebee。侧面有一个大头照，看到盒子的后面则是它的商品图，人形载具。另外一面还有一个全身的图片。那这款玩具一样有附带一个展示台。展示台的背景就是电影第一集在隧道里面的这个场景，你是可以把玩具以载具或者是人形摆放在这个地方。那它的包装就像这个样子。接下来看到玩具的本体，那这款玩具有附带一张说明书，说明书一样一长条的，没什么特别，把它丢到旁边去。配件方面有附带一个手炮哦，这个手炮使用的是黑色的塑胶件，那在载具的模式之下，它也是有一个收纳的位置。在这边有两个凸，对应它的屁股这边有两个洞，有凸有洞，就给它嘟嘟嘟嘟嘟哦。那这个武器呢，就可以挂在这个屁股的外面，看起来非常的不协调，非常的不好看哦。这个东西把它拔起来丢到我们去。这一款 Studio Series 49号的 Bumblebee， 也就是电影第一集在扫描过后的 Camaro。那自从2007年的真人电影以来，出了非常非常非常多的 Bumblebee， 这一款究竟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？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表现如何。首先看到它的车头大头灯有上漆， Chevrolet 的标志也有涂装，引擎盖有把剧中的这个条纹忠实的呈现出来，轮框有上银漆，车窗使用的是全透明部件。看到载具的后面刹车灯有涂装。那这款 Bumblebee 它的这个车尾的地方算是比较特别，收的比较干净。之前的 Bumblebee 呢都会有一个大脚丫从屁股这边凸出来，这个算是所有 Deluxe 里面屁股这边收的最干净的了。把它翻过来看，看起来大概是这个样子，跟以往的 Bumblebee 收纳的方式也是有些许的不同的。那在这个载具形态之下，基本上表现的算是相当的不错，车型非常的还原，机器人的隐蔽性也是相当的不错，尤其在车尾这边大脚丫也收进去了。那如果要挑缺点的话，可能就是这个分隔线稍微明显了一点，但是也不是什么太严重的问题。载具形态基本上没什么好挑的，非常赞。接下来我们就拿出 Studio Series 其他的博派成员出来比较一下。首先是我们的大哥，接下来 Ironhide， 再来 Jazz， 最后是Ratchet， 摆在一起，各位看起来如何啊？第一集的博派五小强终于全部出完了。那在载具形态之下呢，五只摆在一起，看起来也是非常赞哦，非常不错哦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从载具变为人形的一个变形步骤。变形来说，跟以往的 Bumblebee 有一些不同，但是脚部这边的变形方式跟之前的那个旧款的 Bumblebee 呢是有一些雷同的。首先就把这个车门这边给松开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把这车门给打开来。接下来在这边可以把它分开来，后半部这边就是它的双脚，双脚可以把它先分开来。接下来在这个里面呢，它有一块这个膝盖的部件要把它翻过来，然后它的脚掌就是在这个里面，旁边这边有块东西原本是扣进去的，要把它松开来，然后就跟之前的那款 Bumblebee 一样，直接的把它翻到外面来。那你把它转到底的话，它会啪一声卡住，再把这个玻璃盖到这个地方。膝盖这块东西呢，这边是一个球形关节，把它旋转180度，然后脚底在这边有一个滑杆，要把这个东西移到里面去，然后再把它摆放到一个正确的位置。车门这块东西把它往旁边盖过去，然后这个小腿要旋转180度，另外一边也是比照办理。首先把旁边这块翻下来，接着就可以把它里面的这个脚掌把它往外的翻到外面来，拉出来，然后这边再把它稍微推一下，玻璃车窗盖下去，膝盖的这块东西再把它旋转180度，脚底这边有个滑轨把它移到里面去，然后车子这块零件再把它盖过来，膝盖旋转180度，那基本上一双脚就变形完成了。
接下来把它翻到车子的底盘，在腹部这边有块部件，把它打开，两只手就可以把它往外的抽到外面来。轮胎在这边有卡扣，把这个卡扣给松开，这里松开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把它松开，然后把它打开。这个轮胎跟翅膀呢是有一个关节一起活动的，那先把它们移到一个不碍事的位置，手在这里面，它的关节是长这个样子，你要把这个关节拉到上面来，然后把手顺便的转到一个正确的位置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。那这边感觉操作是比较卡一点的，避开一些部件，把后面这个轮胎呢叫它尽量能滚多远就滚多远。然后在车子底盘里面，这边有块胸口，这个是假胸哦，它是假奶。这个东西呢，要利用这个关节把它翻到头的前面去哦，盖到这个地方。然后这个车灯是可以调整的，这个待会再调整。接下来就是把上面这块东西要把它移到下面，然后这边呢这块部件把它折进去，再把这整个东西要把它移下来，然后这个东西就掉了。没关系，这个东西是我操作的问题，它是第一次掉下来，算是一个处女掉。好，这个东西这个翅膀把它闪开了，好，闪开这个翅膀，把这个车子的背板呢移下来。好，那这个还可以再往里面折一折。哦，忘记了啊，不好意思，哎，上面这两个小翅膀呢，这个大家比较熟悉了，把它翻下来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然后就可以稍微的调整一下它的位置，两边可以分开调整哦。然后胸口这个地方呢，它是可以调整的哦，你要把它调到这个位置哦，这个地方就跟以往的Bumblebee都不一样哦，那也是比较还原的，把它卡到这个位置。手臂这个地方比较容易遗漏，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关节，你可以把它压一下，那这个造型会比较往外凸，比较还原一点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。然后在腹部这边呢，这块部件记得要把它翻上去哦。最后再把它的腰旋转180度，稍微的给它摆个 pose。那这款 Studio Series Bumblebee 的变形过程就这样大功告成啦。在变为人形之后，头雕是选择战斗的面具，整体的造型与美型度跟以往的 Bumblebee 相比的话是有进步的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细节。首先看到它的头雕，头雕就是这种选用了战斗面具的版本，那在额头这边有一个非常小的博派标志，比较可惜的就是它并不能够更换这个战斗面具，它这个整个是做死的。那看到胸口跟以往的 Bumblebee 也有着蛮大的不同，它是混合真的车头灯以及一个假胸来营造这个胸口的感觉，那我个人觉得看起来是非常不错的。手臂来说，局部有上云漆，然后腹部这边也有很多的细节刻画，看到下半身整体来说就是这个里面看起来稍微比较空洞，那看到人物的后面基本上看起来大概是这个样子。以往的 Bumblebee 都没有这两个小翅膀，那这一次呢，这一款就多了这个两个小翅膀，也是比较还原的。可动性方面，头是一个球形关节，可以左右上下一点点，肩膀球形关节360度会被后面的东西给挡住，平举的话大概可以到这个程度。二头肌它也是一个球形关节，旋转弯曲基本上没有问题。拳头它这个是没有可动性的，腰是有腰转的，脚往前踢可以踢到这么高，往后的话大概到这个位置，往外的话可以到达大概这个程度。大腿它不能旋转，旋转是在膝盖这个地方，弯曲的话大概是90度。脚底它也是有一个接地的关节哦。那以这款 Studio Series 的 Bumblebee 来说，无论是人形的还原度、美型度以及可动性各方面呢，跟以往的 Bumblebee 相比都是有进步的，整体的比例我觉得是更加接近电影里面的那个形象。那如果要挑缺点的话，我个人是比较不喜欢球形关节，但是这一款的紧实度是还 OK。 再来就是脚内侧这个地方感觉是比较空洞一点，其余的来说基本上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它所附带的武器在这边有个凸，那你是要安装到这一只手的，另外一只手是不能安装的，就直接给它兜进去，兜进去之后这个 Bumblebee 它就可以打手炮了哦，这样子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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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安装上这个手炮看起来是还不错的哦。那如果你不使用这个手炮的话呢，你打完手炮你觉得累的话，你是可以把这个手炮挂在它的背后，在这边有个洞，你就直接把那个凸插到这个洞哦，给它凸进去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炮挂在屁股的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收纳是还 OK 的，正面基本上是看不出来。大小比例方面，首先先拿出我们的大哥，接下来 Ironhide， 再来
Jazz， 最后则是我们的 Ratchet， 摆在一起，博派吴小强终于凑齐了哦。如果你想把 Studio Series 的博派吴小强凑齐的话，那这款 Bumblebee 我是还蛮推荐你收的。这一款 Studio Series 的 Bumblebee， 虽然官方之前也推出过非常多款不同的 Bumblebee。那 Studio Series 这一款，无论是从车型、人形跟以往的 Bumblebee 来说，都有着明显的提升。车型收得非常的干净，人形多了小翅膀，还原度也提升了。买完过后，我觉得它还是带给我一些新鲜的感觉，所以基本上我还是蛮喜欢这一款 Bumblebee 的。那今天这款 Bumblebee 的分享就到这边告一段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分享给朋友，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We are autonomous robotic organisms from the planet Cybertron.